我的一生最美好的场景，就是遇见你，在人海茫茫中静静凝望着你，陌生又熟悉。金光呼吸着同一天空的气息，却无法拥抱到你。如果转换了时空身份和心意，但愿认得你眼睛。千年之后的你会在哪里？身边有怎样风景？我们的故事并不算美丽，却如此难以忘记。尽管呼吸着同一天空的气息，却无法拥抱到你。如果转换了时空身份和心意，但愿认得你眼睛。千年之后的你会在哪里？身边有怎样风景？我们的故事并不算美丽，却如此难以忘记。如果当初勇敢的在一起，会不会不同结局？你会不会也有着原来的那叫什么的美？